有缘的朋友，《易经》中的身弱这一概念，听上去或许有些玄妙，但实质上，它揭示了人们在现实生活中的精神状态。所谓的身弱，并不是单纯指身体的羸弱，而是更多的指向心理和情绪层面的疲惫。现代社会中，快节奏的生活，各种压力与焦虑无处不在，很多人往往为了追求外界的期望而不断消耗自己，陷入精神内耗无法自拔。就像俗话说的心有千千结，身弱的人经常思虑过度，思维混乱，精力散乱，导致对生活感到无力，甚至在面对问题时束手无策。每当面对生活中的种种压力，很多人无法真正放松自己，总是活在他人的期待和社会的标准里。越是努力想要追赶外界的节奏，越是容易感到疲惫。欢迎来到修心之源频道，在身心灵的成长之路上，我们共同修行，不断探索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先点个订阅，自此修行不迷路。希望您种下智慧修行的种子，福德无量。有句话叫做人各有命，福祸难逃。每个人的节奏、机遇和境遇都是不同的，不必用相同的标准去衡量。身弱的人并不是不能成功，反而他们往往因为深思熟虑，更容易看到事情的本质。但正如俗话所说的过犹不及，身弱者的最大问题在于过度思考，内耗严重。这个状态让他们难以行动，陷入思虑的泥潭。因此，问题的关键并不是身强或身弱的优劣，而在于如何找到一种平衡，既能保持清醒的头脑，又能避免无谓的消耗。那么，如何在现代社会的压力中调节自己的状态？如何从身弱走向身强？或者说，如何找到适合自己的生活节奏？这正是我们接下来要探讨的。要理解身弱到底是什么，我们首先要明确一点，身弱不仅仅是身体上的问题，更多的是一种心理和精神状态。很多时候，身弱的人并不是身体虚弱，而是精神上容易陷入疲劳。他们经常思考的过多，精力用在了反复思索和自我怀疑上。简单来说，身弱的人是典型的思想上的巨人，行动上的矮子。明明脑子里转了千百个念头，甚至分析的头头是道，却迟迟不能迈出第一步。这种状态一旦持续，就会导致精神内耗，形成恶性循环。就像马拉松跑步一样，跑得快不一定能坚持到最后，真正决定成败的是跑得稳。身强的人可能擅长短期爆发，做事风风火火，往往不假思索就开始行动，而身弱的人则更适合长期的深度思考，做出持久的、周密的计划。老子说上善若水，水的力量在于它柔弱，却能长久不息，润物无声。这就告诉我们，弱并不是缺点，只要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，反而能够成为一种优势。但是问题在于，身弱的人容易困于自我设限，明明思考得很全面，却因为还不够完美而迟迟不敢行动。这种犹豫不决的状态，让他们不断消耗自己的精力和时间，最终什么也没做成。身弱的人常常在事情开始前，已经把所有可能的失败结果都想了一遍。这种过度思虑使得他们在行动前就被吓住了，而这种不行动的结果又让他们更加陷入自我怀疑，久而久之变得更加被动。就像很多人或许有着一颗创业的心，却迟迟不敢迈出第一步，怕失败，怕没经验，怕无法应对突如其来的挑战。再举个例子，有些人在恋爱中总是反复思考对方是否合适，自己是否足够好，关系能否长久，结果在还没真正投入感情之前，已经被自己的疑虑消耗殆尽。这样的身弱状态，表面上看是思考的周到，实际上是自我设限，限制了行动的可能性。所以，如何让身弱的人走出这种困境呢？这里面有2个方面需要特别关注。第一，
是减少无谓的内耗。第二是培养行动的勇气。内耗其实就是能量的无谓消耗。心理学研究表明，人一天的能量消耗最大头往往不在于身体活动，而在于大脑。那些反复思考、内心冲突、情感纠结的时刻，往往比体力劳动更让人疲惫不堪。就像很多人明明没做什么体力活，却觉得一天过后精疲力竭，原因就是精神上的内耗。要减少内耗，首先要学会接纳自己，接纳自己不完美的状态，接受自己目前的不足，停止对自己过于苛刻的审视。身弱的人往往是因为对自我要求过高，才陷入了思虑过重的陷阱。就像庄子所说的无为而治，有时候放下对结果的执念，反而能让事情自然而然地走向好的方向。其次，减少内耗还需要有意识地减少无谓的干扰。道家讲闭塞其兑，其实就是提倡减少外界对内心的影响。当我们不断被外界的信息干扰，注意力被各种琐事分散时，精神上的能量就会大量消耗。比如过度刷社交媒体，纠结他人的看法，陷入无意义的争论，这些都是浪费能量的表现。身弱的人往往思虑细腻，容易被这些外界的因素所影响，因此特别需要学会过滤掉这些不必要的干扰，把注意力集中在真正重要的事情上。再说说行动的勇气。身弱的人最大的问题就是行动力不足，明明头脑里已经有了清晰的计划，却迟迟不肯迈出第一步。究其原因，还是因为害怕失败，害怕不完美。这个时候，最需要的就是培养一种边做边学的心态。古人说，行百里者半九十，意思是走到最后一步往往比开始时更难。很多事情其实并不需要等到100%有把握才开始，关键在于行动的过程中不断调整，不断进步。身弱的人如果总是等到一切都确定无疑再行动，那往往什么也做不成。此外，培养行动力还需要有适度的压力。身强的人可能天生行动力强，不怕吃苦，而身弱的人则往往缺乏这种拼劲，需要外界适当的推动。比如设定一个不太远的目标，给自己一个期限，或者找一个能够监督自己的人，都有助于让自己迈出第一步。行动带来成就感，而成就感会进一步增强行动的动力，这样才能打破思虑不行动内耗的恶性循环。当然，身弱的人也不需要因为自己的弱而感到自卑。老子说，柔弱胜刚强。弱并不意味着失败，相反，弱可以是一种灵活的策略，是长期的优势。就像马拉松赛跑中，最开始冲得最快的人未必能坚持到最后，真正的赢家往往是那些懂得保存体力、稳步前进的人。身弱的人若能在关键时刻悟透以静制动的道理，往往能在纷乱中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。比如有些人在职场中不是最强势的那一类，但他们能够用自己的细腻观察和稳重的做事风格，赢得上司的信任，最终在关键时刻一鸣惊人。又如历史上那些真正成大事者，很多时候并不是最早跳出来的人，而是那些懂得耐心等待、善于观察时机的人。孙子兵法中有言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这种冷静观察和审时度势的能力，正是身弱之人的优势所在。身弱并不可怕，真正的问题在于如何将这种弱转化为优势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发展路径。只要不盲目追随外界的节奏，身弱的人完全可以通过深思熟虑，找到一条适合自己的成功之路。而一旦突破了内耗的困局，身弱的人往往能爆发出强大的潜力，带来质的飞跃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身弱其实并不是绝对的劣势，关键在于如何认识并接受它的存在，并通过合理的方式将其转化为优势。正如老子所言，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。
柔弱与坚强并不是对立的存在，反而能够相辅相成。身弱之人若能找到自己的节奏，减少内耗，避免无谓的消耗，反而能够持久发力，最终达到超越自我的境界。生活中，我们总会面临各种各样的压力和外界标准，但归根结底，每个人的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。最重要的是找到适合自己的步调。就像一场马拉松比赛，有些人适合一开始冲刺，有些人则适合匀速前进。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策略和方法，只要你认准了自己的节奏，最终都能到达终点。身弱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无法认清自己的内耗，陷入自我否定和无尽的思虑之中。一旦身弱之人能够打破这一层心理上的束缚，停止过度思考，开始行动，他们将会发现自己的潜力远比想象中强大得多。正如古人云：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弱与强只是一体的两面，学会接纳自己的弱点，反而是走向强大的第一步。认知解离首先要求我们培养一种旁观者的心态。当别人对我们发出某种评价时，试着暂时跳脱出情境，像一个局外人一样观察自己的反应，而不是立即做出回应。举个例子，当有人说你不够优秀时，内心的第一反应可能是委屈、愤怒，甚至自我怀疑。然而，通过认知解离，我们会意识到，这不过是对方的个人看法，并不代表客观事实。你可以把这些负面评价看作一片浮云，随风而过，而不是让他们在心中扎根。除了语言，认知解离还可以应用于我们日常的许多场景。例如，当我们陷入某种情绪反复时，试着将这些情绪当作旁观者去看待，不评判，不分析，只是观察。比如你感到沮丧，可能会不由自主地开始反思，为什么自己这么失败，为什么别人看起来那么成功，而自己却总是停滞不前。这时候，如果你能运用认知解离的技巧，便能意识到这些思维其实只是暂时的，它们并不会一直存在，也不代表你真实的生活状态。就像一条河流，它会不断向前流淌，而情绪只是一时的波澜。再来看一个常见的生活场景，工作中的压力。很多人在工作中常常感到焦虑不安，害怕无法达到预期，或者担心自己无法胜任某些任务。这些压力往往源于我们对结果的过度追求，而认知解离恰恰能帮助我们在这种情况下保持平和的心态。你可以想象自己是一名观众，正在观看自己如何处理这些压力，注意到自己内心的波动和紧张情绪，却不被他们裹挟。随着这种观察的深入，渐渐的，你会发现这些压力也只是短暂的情绪，它们并不会对你的生活产生根本性的影响。认知解离的另一个重要作用，就是帮助我们减少思维的反刍。所谓反刍，就是指不断的反复思考同样的问题，甚至会让我们陷入负面循环。这种现象在现代人的生活中非常普遍，比如在社交媒体上看到别人的生活比自己看起来更完美时，我们可能会反复思考自己为什么没那么幸运，甚至开始怀疑自己的人生选择。然而，当我们通过认知解离的方式跳出这个循环时，就能清晰地认识到，别人的生活并不一定就是我们的目标，而我们的幸福也不需要和他人进行比较。对于那些喜欢摆烂的人来说，认知解离也有着独特的意义。摆烂并不意味着对生活的消极，而是通过适当的放松和不执着，找到一种平衡的生活方式。就像猫咪那样，它们总是随性慵懒，懂得如何在压力和松弛之间找到平衡。当我们能够不再对每一件事都过度焦虑，而是适当摆烂时，往往会发现生活变得更加轻松。实际上，身弱的人更需要学会如何通过认知解离来减少不必要的内耗，把精力集中在那些真正重要的事情上。很多时候，
所谓的成功并不是通过拼命获得的，而是通过顺势而为，自然而然地迎来转机。在现代快节奏的社会中，摆脱内耗，减少情绪负担是一种难得的能力。认知解离不仅能帮助我们在面对外界评价时保持冷静，还能让我们更加专注于内心的宁静。无论是职场中的焦虑、生活中的烦恼，还是社交中的不安，通过认知解离的方式，我们都能以一种更加从容的心态去面对。正如道家所提倡的六根清净，这其实与心理学中的正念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我们不需要时刻控制生活中的每一个细节，也不必执着于所有的结果，而是学会放下那些无法掌控的事物，专注于当下的体验。通过认知解离，我们还可以更好地接纳自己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之所以陷入痛苦，是因为不愿意接受自己的一些缺陷或失败，但实际上，这些所谓的缺点并不是真正的阻碍，反而是我们人生的一部分。接纳自己并不意味着放弃努力，而是让我们能够在接纳中找到更多的内心平和，从而更好地应对生活中的挑战。认知解离的最终目的是让我们能够跳出思维的桎梏，找到一种更加自由的生活方式。通过这种方式，我们不再为外界的评价所累，也不再陷入无谓的自我反省中，而是能够更好地掌控自己的情绪与生活节奏。这就像是给自己的内心点燃了一盏灯，照亮了所有的念头、想法和情绪，但不被他们所牵绊，反而能轻松地看清这些念头的来去。生活中有太多外界的声音和他人的评价，特别是在当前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身弱之人若不学会屏蔽这些外在干扰，难免会在这些纷扰中迷失自我。那么，身弱的人到底该如何摆烂，才能在现代生活中找到自己的节奏，并在这个过程中慢慢恢复元气呢？这也是我们今天要探讨的话题。要谈如何摆烂，首先要明确一个概念，摆烂并不是消极逃避，而是一种智慧的生活态度。对于身弱的人来说，精力和时间都是非常有限的资源，如果总是用在无谓的争论和无尽的社交上，只会让人心力交瘁。因此，第一步就是要精神内守，把自己的注意力更多地放在自身，而不是被外界纷繁复杂的信息所牵制。身弱的人精气神本就不足，应该省住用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不必事事关注他人的言行，尤其是在当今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人人都在表达自己的观点，但并不是每一种声音都需要我们去回应。手机、电脑等电子设备虽然方便，但也极大地消耗了我们的精气神。适当减少使用这些设备的时间，学会保持内心的宁静是非常重要的。人际关系中，断舍离的原则同样适用。俗话说人各有志，生活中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活法，与其纠结于他人的行为，不如学会放手。尤其是当面对那些人品不好的人时，最好的选择就是远离他们。我们不必为了别人的错误言行与他们争论不休，这只会让自己陷入无休止的情绪内耗。人与人之间的相处本来就充满了复杂性，有些关系若感到负担过重，学会果断的切断并非坏事，反而能让自己更轻松。当然，生活不只是人际关系和外界的干扰，还包括如何安排自己的时间与精力。身弱之人本就精力有限，应该学会把时间用在对自己有益的事情上，比如读一些自己喜欢的书，提升自己的智慧，滋养自己的心灵。书籍是精神的粮食，通过阅读，我们可以获得更广阔的视野和更深的内心平静，这无疑是对自身的一种滋养。与此同时，身弱之人也要懂得享受生活中的小确幸，比如穿一些质感舒服的衣服，佩戴适合自己的饰品。这些看似简单的事情，实际上是在为自己的身体和心灵补充能量。每个人都应该学会照顾自己，
不论是身体还是心灵上的滋养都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样的生活方式不仅能提升自己的幸福感，还能减少不必要的内耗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摆烂并不是放弃，而是一种智慧的放下。对于身弱之人来说，摆烂是一种调整自己状态的方式。我们要学会允许一切发生，接纳一切可能的结果，不必过于执着于一时的得失。生活中的事情往往无法完全掌控，与其耗费大量精力去争取那些不属于我们的东西，不如顺其自然，保持一种平和的心态。俗话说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只要保有健康的身体和心灵，一切皆有可能。在处理工作和学习时，身弱的人也要懂得取舍。如果考证和技能学习让你感到无比痛苦，那么不如暂时放下，保留自己的心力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里，太多人为了追求所谓的成功而压榨自己的身体，这样的做法无疑是得不偿失的。身弱之人应该懂得为自己留一条后路，避免让自己陷入过度的疲惫和内耗中。身体和心灵都需要休息，只有在保持良好状态的情况下，才能真正实现自己的目标。对于人际关系和情感问题，身弱的人应该采取摆烂的态度。这并不意味着冷漠或逃避，而是学会在适当的时间放下。人与人之间的相处往往充满了矛盾和纠葛，但并不是每一个矛盾都需要我们亲自去解决。学会接受自己不完美的状态，允许自己在情感上有时处于低谷期，这样反而能更好地恢复元气。别人怎么看待我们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如何看待自己。摆烂其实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方式，让自己放下不必要的执着，减少内心的焦虑，才能更好地面对生活的挑战。许多人可能会觉得摆烂是一种消极的态度，甚至是烂到不行的表现，但实际上这是一种智慧的生活方式。只有学会摆烂，才能在纷繁复杂的生活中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，并在这个过程中慢慢恢复自己的精力和元气。生活中的许多烦恼，其实源自于我们对自己的苛求和对外界的执着。正如老话所说，心宽体盘，只有放下内心的焦虑，保持一颗平和的心，才能在生活中自如应对各种挑战。愿每一个身弱之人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生活节奏，守住自己的能量，最终实现自己的涅槃重生。有缘的朋友，感恩你能看到这里。若今日的分享对你有所启发，请随手点个赞，以此回应，留下一句人各有命，共鸣心灵。愿众生早日觉悟，平安喜乐，圆满自在。尚未订阅的朋友，欢迎点击右侧订阅，与我们结下更深的法缘。愿你随手转发，弘扬智慧，传播善行，功德无量，福慧双增。